哎，咋的嘛？出来耍嘛？哎，不好意思。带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。海风吹乱你的头发，让我亲吻你香肩。我看着你的眼睛，一不小心动了情。你的笑容让我心旷神怡，有一点眩晕。如果说爱你，我肯定是最嚣张的。今晚为你包的餐厅是最高档的。我喊他放点美酒搏命模仿肖邦的。走到现在靠的实力，不是包装的。你晓得噻，我平时都听儿歌，我们不是那些崽儿的啥粉儿多。只有你能让我认输，我是儿歌。在你的面前，我可以是一耙耳朵。虽然以前的我还会担心饭都。